也天天老是忙工作，感情的事也得考虑，这马上过年了，妈可指望你带个女朋友回来呢。妈，你放心吧，我谈了个女朋友，今年一定给你带回去。哎，我操，这个女的脸太吓人了。这是我们第一次约会的地方。你怎么也在这？跟我回家过年吧。胡说什么呢？就算在一起，总有一天你还是会嫌弃我的。就让我们彼此留下心中最美的样子，不好吗？你有没有觉得不行？当初是我自己做的选择，我们不合适。现在合适了。你怎么那么傻？不是因为愧疚，是因为爱。遇到你之后，我从来都没有考虑过任何人。哦，就像这枚第二钻戒，一生只能够定制一枚，代表着唯一不变的承诺。徐小诺，在我这里，你永远是我的不二选择。所以，我们以后都不要互相嫌弃了，好吗？像风吹过八千里，流云和月都曾爱过你。